鬼吃的真好玩。一到秋天，天气就会变得干冷，所以要多给孩子补充水分，多喝汤，让嗓子保持湿润。改良版的陈皮茯苓汤一定要收藏好，15克陈皮，15克紫苏子，9克茯苓，5克甘草，所有食材洗干净，放入锅里，加水1500毫升，大火烧开，转中小火煎煮，熬大概30分钟左右，才滤出汤汁，当天喝完。儿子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孩子咳嗽老不好，先别忙着止咳，止咳要化痰，排痰才是第一要紧的事儿。改良版的陈皮茯苓汤一定要收藏好，15克陈皮，15克紫苏子，9克茯苓，5克甘草，所有食材洗干净，放入锅里，加水1500毫升，大火烧开，转中小火煎煮，熬大概30分钟左右，才滤出汤汁，当天喝完。孩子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